那接下来这个单元呢，我们就要使用 TensorFlow 来去建构我们的类神经网络。好，那也是一样啦，在开始之前呢，我们先介绍一下类神经网络嘛，再复习一下哦。类神经网络呢，它是一种模仿人类大脑的这个计算模型啊，它是透过这个类神经网络呢，可以用来去解决各种机器学习的任务包含这种分类问题啦、回归问题啦，以及聚类问题。类神经网络呢，它是由一层或多层所组成的，每一层呢都是由多个神经网络所构成的。好，那我们在右边呢，基本上还是一样要附有我们之前的附图啦。这个图呢，它是来自于我们这 NNIST 的这个手写资料训练嘛。好，那我们每一张图呢，基本上它尺寸是28×28，写了这种各种不同的数字。好，所以呢，在我们这个输入端里面呢，要准备多少的神经元？2828784嘛，好，它要准备784个神经元。好，这就是我们的其中一层。好，其中一层。好，那它连接过去之后呢，因为我们就直接接到输出上面去了。我们输出它让它做什么事情？我们是让它去做这个分类问题。好，它这个手写呢，基本上它是0.36+9嘛，所以它总共会有4个神经元。我们希望说，它手写的这个数字到底是落在哪一颗神经元上面？那我们希望它能去做出正确的决策。好，所以呢，这个时候呢，我们输出端就会有4个神经元啊，那我们的输入端就是784，所以这里面总共有几层？这里面就只有2层就2层了。好。那2层基本上是比较少了，这2层基本上还不能算是深度学习，它就只能算是一个很简单的这个类神经网络模型而已。好，那在类神经网络模型里面呢，一定会有什么东西？在我们刚刚介绍里面呢，我们784那就是输入层，一定会有输入层。那最后的输出结果呢，我们要知道说它的结果到底是落在哪一个位置上面，不是说那一个落在那个位置上它会被点亮哦。这个过程中呢，每一个输出上面的每个神经元都会有数值都会有数值，它数值从哪来的？前面的那一个神经元乘上它的权重它的落点就会落在每一颗神经元上面。好，最后我们目前的处理方式就从这个神经元里面找出那个压力最大的那个数值最大的那个就是我们要的目标。好，所以呢，一个类神经网络里面一定会有输出层一定会有输入层，一定会有这2层。好，那根据你实际上的运用需求我们就会在这个输入与输出的中间加上看不到的那个东西，那个的东西就叫隐藏层。好，那其实不是说隐藏层看不到，我们在设计的时候是我们设计上去，我们当然自己看得到了。好，那这个隐藏层呢，到底要放几层？像我们在这个图示上面的案例呢，我根本就没有放隐藏层，所以它可以是没有放的状况下。好，如果你要放的话，就是可以放1个以上。好，那到底要放1个、放10个还是放100个？没有标准答案，它没有标准答案，那根据你实际上的运用需求。不过这里可以确定一件事情在这里呢，我们已经知道了每个神经元都是乘上权重那往下一个下去做累加。所以如果你的层数越多的话，表示它必须要有更多的这个运算能量以及更多的记忆体去储存这样的这个资料这也就是为什么早期的深度学习虽然类神经网络它已经被发展出来了，可是呢，这个深度学习的这个计算却没有办法被实现，因为当时的硬体没有办法去做这件事情，因为当时没有好的运算能力也没有非常厉害的这么大的记忆体去储存这些资料，所以呢，当时很难去做这件事情。对于现在基本上已经都可以实现了好。那这个隐藏层的设计这个通常取决于特定运用的这个复杂性随着你的层数的增加呢和你的这个神经元数量增加了，模型的表示能力它也会相应的提高。什么叫表示能力？就是说你希望它能做到的那个事情基本上它的这个对应的能力跟反应基本上就会有所提升。好，不过它也是要考虑到你的这个运用的环境好，例如假设你现在要做一个这个资料的预测做一个资料的预测，然后呢，你在你的这个，例如说在 Colab 也好，假设在 Colab 上面然后呢，你建构了这个非常多的神经元、非常多的隐藏层，然后进行这个非常厉害的深度学习训练之后呢，这个结果确实是有来到你的这个预期成效。可是这个东西呢，你希望能放在手机上面跑，哇，那糟糕了。你手机不一定能去做这件事情因为第一个模型太大了这模型呢大到它没有办法塞到你的手机里面去做这件事情所以这就会比较可惜了那当然有一些人会去想说我要在手机上面用呢，不一定要把模型给塞进去嘛，我们都可以透过这个云端计算的服务我让手机去呼叫这个云端的 API 在云端上面计算完之后，再把这个结果拉回到手机上面去做呈现这个它的前提是什么？它前提是你的网络必须要是畅通的情况下，你才有办法去做这件事情的其实我们现在有很多服务基本上都是靠云端，就是你必须要有网络。好，那实际上我们在某些情况下你有可能是在没有网络的这个情境下你可能去运用到的这个服务。例如假设我有一个这个花草识别的这个 APP
那它基本上它就是它也是读了非常多这个花花草草的这些照片，透过这个类神经网络，再去学到说，它到底是属于什么样的这个草它可以把这个花草树木的这些名称列给你。那如果说它是训练的模型非常大的话，你在手机上的 APP 呢，就必须要到云端上面去处理这样的服务识别完之后，应该是说你照了一张图片，这图片呢送到云端上面去，借由云端上面的这个神经模型处理完之后，再把结果吐到你的手机上面，是可以用好用能用问题是，如果你是在深山里面这个去做某一些科学研究在深山里面呢，你可能就没有这个无线讯号甚至你没有手机可以下去做实验，可是你还是得用这个 APP 的时候，这时候你就会希望说，有没有什么样的类神经网络模型比较小，可以放进手机里面在手机里面即使没有网络它也可以去做花草树木的识别所以在某些情况下啦，把整个模型放到你的手机上面去做执行这个基本上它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些运用或者是一些研究好，来我们来看一下TensorFlow 的类神经网络基本上TensorFlow 它提供丰富的 API 去建构跟训练我们的类神经网络那之前有提到TensorFlow 它基本上有提供高阶的 API 跟低阶的 API 那其实我们现在目前都是属于用比较高阶的 API， 那个低阶 API 在 1.0 大家尝试过之后然后每个人都吓一跳因为实在是不是那么好用了不过它确实是有它建设基础的这个必要性好。那简单来讲这个 TensorFlow 它的类神经网络基本上可以简单分成两类，哪两类？一个叫做序列模型，一个叫卷积模型。序列模型指的是什么东西？序列模型是透过一层一层的神经网络来去做组成，这就跟我们在教科书上面看到那个类神经网络一层一层基本上就是属于序列的这个模型就是说，如果说我只有输入层跟输出层的话，我定义好决定好这神经元数量，模型就建构好了。好，那如果说你里面要加2个隐藏层的话，就是你在设定的输入层几个神经元，第一个隐藏层几个神经元，第二个隐藏层几个神经元，以及你的输出需要几个神经元。把这个设定完之后呢，你的序列模型就完成了这就是属于序列模型。好，那另外一个叫做卷积模型卷积模型是做什么用的？它基本上就是透过卷积运算来去截取图像特征。也就是说，照它这个解释的方式呢，基本上卷积模型它适用于跟图像处理有关系。有人想说，那图像模型不能用序列下去做吗？我们原本做那种28、28、784本身就是属于序列模型的一种为什么要用卷积模型？好，我们28、28、784我们那个影像解析都是28×28，我们像一般的图片都多大这个现在标准应该要来到 Full HD 的1920×1080 1920×1080再乘上 RGB 3原色哇，你那个神经元真的是有够巨大了要讲有够巨大这件事情我们这个参数量如果跟现在外面的模型那个1亿、2亿、3亿的模型比起来，还算是小 case 不过我们像在我们课程里面看1920×1080基本再乘以3基本上那个神经元的数量在 input 这个地方就已经爆表了就觉得它非常大了好，那这是 Full HD 慢慢讲 4K 4K 基本上要大4倍要大4倍那资料量很大，还不讲到以后有 8K 好，在这个地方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类神经网络呢，基本上它就把你 input 的那个神经元上面的数值乘上你的权重放到下一个，然后呢，那下面的那个神经元再把你前面所有这个结果全部加总起来，汇成一个值。所以呢，它的这个数字基本上它会运算会越来越大越来越大。然后呢，你也需要有一个很大的记忆下去做这件事情。如果你是1920×10^3的话，这么多的这个输入源然后呢，假设你又加了很多的这个隐藏层这个模型虽然建构了起来，可是你可能就会有这个运算能力不足或者记忆体不足的这个问题所以有没有办法让我这个图片虽然它很大，可是我们有没有办法把它 input 缩小，有效的下去做缩小？有就是透过卷积运算。卷积运算呢，我们后面再来去讲它基本上就是它会把图像有用的特征把它提取出来没有用的它就自动就忽略掉然后透过多次的卷积的这个运作之后呢，你的这个 input 就会来到一个比较小的范围内例如说原本28、28、784基本上应该算小了例如说1920×1080的这张图，经过卷积运算多次运算之后呢，它的尺寸来到28×28，只是呢这个28×28里面的每一个环节都是非常重要的特征，所以呢你就可以搭上我们原本有784的热神经元，然后直接下去做，后面就做序列模型了。我们 CNN 基本上前面是卷积，后面的话还是回到序列后面还是回到序列，所以你这个透过卷积完成这个特征呢，你就可以放到那个784里面下去做这个分类的运用了好，来刚才前面讲了这些我们再回到 Colab 上面了在 Colab 里面呢，我们怎么使用 TensorFlow？ 我们 TensorFlow 是不是需要额外下去做准备其实不用因为呢
Colab 因为它本身是由 Google 服务所提供的啊，所以啊，基本上它已经把跟 Google 有关系的服务已经做一些最佳化的整合啊。像是我们上次有提到的这个 Google Drive 啊 ，Google 就云端硬碟了，它可以让你啊在 Colab 里面啊 ，Colab 它是什么？它是一个云端主机哈，它可以让你很轻松去存取你的这个个人云端硬碟。好，那之前我们有提过 Colab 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当你去启用它的服务的话，基本上它是紧急加开伺服器啊，看到一台伺服器，好，伺服器里面有什么东西啊？它里面有一个 Python 的这个开发环境啊，工作环境。然后呢，我们知道的部分是说，因为它为了要跟你前端下去做互动啊，要有互动式的 Python 的工作环境，所以呢，它里面就帮你把 Jupyter 啊挂在里面。好，那其实啊，我们在使用 Python 的话，不是只有 Python， 我们还有一些这个第三方常用的工具哦，像是我们上次做绘图这个 PyPLT 啊，或者是去做这个数值转换的这个 NUMPY 好，以及我们现在使用的 TensorFlow， 基本上它已经先帮你装在里面哦，已经帮你装在里面，所以呢，基本上你可以直接去做使用。如果说你是在自己的个人环境里面哦，去做这个 Python 的开发环境去做处理的话哦，不要忘记哦。你用到的工具都必须要自己下去装啊，自己下去装哦。好，所以呢，我们这个 TensorFlow 基本上它是已经内建在我们的云端主机里面了。好，所以呢，在我们在实际上执行之前，通常我们会先让大家去看一下目前云端工作环境的版本资讯。为什么会去看这个东西？好，这个呢，它会有个状况哦，例如说，假设你在 Colab 上面写了一个这个笔记哦，写了一些程式码。然后执行下去了，基本上都非常顺畅，基本上都没什么问题啦。因为不能用，你当下就会把它修好了。好，然后这个笔记呢，你可能放了半年也好，放了1年也好了哈。这个哪一天突然想到之后呢，你要回去做参考的时候，你发现说，哎，这个笔记怎么不能跑了？啊，怎么放一放就会放到坏掉哦？那个程式这个上面的笔记从来就都没有动过啊，怎么这个放到会过期哦？这个不是它上面的东西有问题，而是你现在所启动的这个云端的这个工作环境里面的这个Linux 的版本也好啦，或者是你的 Python 的版本也好，或者你 PIP 工具也好 ，PIP 它最常遇到的就是那个版本相异的问题哦，或者是这个 Jupyter 的版本，或者你 TensorFlow 版本哦，它本身已经有所异动，所以会导致说，哎，你之前写的那些程式码放在现代的环境里面，它是没有办法有效的下去做执行，所以你只有2种方式啊，第一个是在正常情况下呢，你应该要持续的去维护哦，去 maintain 你的这些程式码，跟得上你现在的这个工作环境的版本。好，那因为有时候我们只是回头看一下，我看它这个还能不能动啊？结果因为这样子要花很多时间哦，下去做这个版本的更新跟去做维护，有点这个不符我们这个工作的这个成本的比例啦。所以你会想说，那我如果就只是为了想要看它再动起来的话，有没有其他的解决方式？有。你就必须要让你的工作环境回到之前的版本。好，那怎么样回到之前版本？回到之前版本的前提是你要先知道你当时的版本啊，之前知道的呢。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提供一些方法哈，怎么样知道这个 Linux 作为系统的版本？怎么样知道你 Python 程式语言版本？然后呢，你目前 PIP 软体套件版本，以及 Jupyter 的服务版本，以及 TensorFlow 的框架版本。好，那这件事情呢，我们就直接进到我们的 Colab 哦来看一下哦。好，那在这个地方呢，因为我们已经知道说我们的这个云端主机啊，它是 Linux 版本啦。可是如果说你想要知道这个 Linux 到底是哪个 Linux，Linux 非常多啦哈，所以你可以使用这个指令哦 ，slb 哦 release 哦这个指令哦，然后用简 A 你就可以去看一下你现在目前的这个资讯版本。好，那在这里要再提醒一件事情啊，这个是什么东西哦？上面这个是笔记的区块。下面这个是程式码的区块，程式码区块的目的是什么？让你去执行程式码啊。程式码是什么程式码？就是 Python 的程式码。所以呢，如果我们要去执行指令的话，怎么让指令跟程式码之间做出区别？哈，如果你要去执行有关 Linux 的指令的话，记得在前面加一个惊叹号，让他知道这个是一个指令，而不是一个程式码。我们先来看一下 LSB 的 release 呢，加上这个简 A 的参数呢，我们得到的这个 Ubuntu 的版本呢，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它目前基本上就Ubuntu版本是 22.04.2 哦，这个是长期维护的版本啦。好，这个地方可以确定哦，它不是用什么 Fedora 哦，也不是用什么Debian啊，它这边基本上它就是 Ubuntu 哦。Ubuntu 是我们现在在这个时间点啊，在这个时代里面最常被使用的一个这个 Linux 的作业系统哦。好，那这个系统呢，它本身有没有给它一个名称？如果说你想要去了解它的名称呢，通常我们可以用 uname 啊，用 uname 一样搭上简 A 哦，你就可以知道它的名称是什么哦。好，这个名称是基本上都是随机命名啊，看起来是随机命名哦。OK， 好，然后你可以知道它目前就是应该是64位元啊，它用的版本就是 X86 X64，那它的处理器呢基本上就是64位元哦。好，
那如果说你要去查看查看 Python 的版本的话，那我们的 Python 查看法就是 Python 然后减大 V 不是用小 V 是用大 V 那因为它也是一个指令用一个指令，所以你也是想加上惊叹号，你就会看目前的 Python 版本。那目前版本它一直都有在更新的，之前是用 2.7， 它有2系列跟3系列，现在2系列已经拿掉，就只剩下3系列了好，所以它现在目前版本是 3.10.2。所以呢，同样的这个方式如果你想要知道它的管理套件工具 PIP 目前版本到底是什么，也是一样，惊叹号 PIP 加上大 V 那它目前在这里我们看到版本是 23.12 应该算是新的啦，算是新的好，那 Jupyter 呢Jupyter 如果你要去查看它 Jupyter 目前的工作环境呢，也是一样，惊叹号 Jupyter。然后在这里呢，你使用的是直接看 Visual直接看它的版本，它就不是它的习惯跟人家不一样了就不是用大 V 下去看的它直接把版本导上去。好，那 Jupyter 呢里面不是 Jupyter 单一的版本Jupyter 里面它涵盖了非常多东西因为 Jupyter 它是从哪里出来的？它是从互动式的 Python 出来，所以你可以看到互动式的 Python 呢，它目前是 7.34 的版本7.3的版本。那里面它的一些相依的这个套件工具的版本，在这个地方你都看得到，它有这种 Jupyter 的核心Jupyter 的这 server 啦Jupyter 的可耐所以你可以知道 Jupyter 我们前面的讲了之后讲说那 Jupyter 有什么前端跟后端呢？后端是属于 server 部分的，前端是属于可耐的部分。我们这简单的下去这样讲不过它里面 Jupyter 基本上它含的东西非常多好，那我们这个单元呢就先讲到这个地方。